Hello， 大家好啊！在笔记本的维修过程当中，最复杂的是属于供电电路。如果供电电路出了问题，会引起不触发、不显示、掉链等等的故障现象。那么今天我以7代的担忧为例，给大家讲解一下触发之后笔记本上面会有哪些供电。首先，我们的笔记本在触发之后，由 Space 开启 VDD 扣。VDD 扣是属于内层的主供电，在6代 U 以后都可以支持 DDR4 代内层，所以它的供电应该是 1.2 伏。同时，在我们 DDR4 代内层上面会有一个 VPP 电压是 2.5 伏，这两个电压分别都是给内层槽和 CPU 供电的。我们的 Space 除了开启内层的 1.2 伏和 2.5 伏以外，它还会开启我们的 VCC ST-PAL， 这个电压是属于信号维持电压。信号维持电压的作用主要是给上拉电阻提供上拉电压，它的电压为1伏。下面我们来实际测量一下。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个电流是处在待机状态。当我们按下开关之后，电流会上升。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电压是否正常。第一个产生的是内层主供电 1.2， 正常的。第二一个电压是属于内层的 VPP 供电 2.5， 正常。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VCC ST-PAL 这个电压，这个电压是在这个位置可以测到。一般来说都是采用的小的莫斯管来产生，这里1伏。这些电压都是由我们的 Space 这个信号来开启的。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由 Space 3开启的电压。Space 3为高电平之后，首先会开启3伏和5伏。这里要注意的是，3伏和5伏是属于2级供电，也就是要触发之后才能测到。在待机的状态下面，这里是没有电压的。另外还会开启我们的 VCC IO。VCC IO 这里的话很明显。VCC 代表供电 ，IO 是代表输入输出的意思。这一个是给我们的总线供电的，这个总线是指的 CPU 与桥之间通讯的总线，它的电压为1伏。同时，我们的 Space 3还会开启这个 VCC SA。VCC SA 是给 CPU 供电的，它叫管家电压。管家电压的电压是 0.9 伏。当这些所有的供电正常之后，会产生一个 VCC ST-PAL Good。VCC ST-PAL Good， 然后会开启我们的内层上面的总线基准电压和总线上拉电压。下面我们来一起测量一下，看一下这些地方是否是这样子产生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3伏和5伏，现在这个时候是处于待机状态，在这个地方是测不到电压的。我们按下开关之后，我们在这里能够测到 3.3 伏的电压，所以我们把这个叫做2级的3伏，然后这边就是属于2级的5伏。除了开启这个供电以外，它会开启这个 VCC IO。VCC IO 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电压，它是属于总线的供电1伏，我们实际测出来 0.99 伏。同时它还会开启我们的这个 VCC SA。VCC SA 实际上是由我们的 Space 3经过转换之后来产生的，这电压 0.9 伏。当这些电压都正常之后，会产生一个 PG 信号，这个 PG 信号会去开启内层的基准电压和上拉电压 0.6 伏。在这个地方
也可以测到 0.6。当我们这些所有的供电正常之后，然后就会产生一个时钟，时钟正常之后就会产生 CPU 的核心供电，这里的 VCC Core 就是代表的 CPU 的核心供电。CPU 核心供电是 CPU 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供电，当这个电压有了之后，我们的 CPU 就会开始发烫，最后产生的是 VCC GT。VCC GT 是属于极限供电，这个供电要在内层自检通过之后才能测到，并且是在开机的一瞬间能够测到。如果你要想长期测到它的话，必须要进入操作系统之后，对我们的显卡进行压力测试，然后才能测到它的一个稳定电压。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些电压是否正常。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核心供电，这里的核心供电是由这个电感输出，它的电压是 0.86 伏。核心供电是一个变化的电压，一般来说都是从 0.7 到 1.1 之间这个范围。同时我们还可以测到 VCC GT。VCC GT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在这个时候在这里根本就没有测到供电，那么我们需要把这个关掉。我刚刚已经说过，只有在开机的一瞬间可以测到。现在我们的表不动，触发之后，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测到。看到没有？外表闪了一下，这样的话我们看起来是不清楚的，到底这里是有没有电压。所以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示波器来测一下。现在我用示波器，这个时候呢必须要关机啊，只有在开机的一瞬间才能测到。现在是一直开机的状态，所以测不到。关机，然后触发。好，大家可以看到啊，刚刚这个示波器上面有瞬间一个波形闪过，这说明我们的 VCC GT 也是正常的。VCC GT 如果我们是用外表去测的话，在大多数情况下面是测不到电压的。所以呢，这个大家一定要引起注意，这就是我们6代到9代的担忧，在上电的过程当中有哪些供电。当我们在维修的过程当中发现哪一个电压不正常，我们就去修哪一个电压就 OK 了。好吧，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大家觉得有用，希望大家能够点赞、评论加转发。如果大家不知道评论什么的话，可以在下面评论666。好，谢谢大家收看。